考华航招考了300名的空服员，初试就吸引了6000人，录取率才只有5%而已。连在台湾学中文的泰国考生都也来参与卡。包头窄裙，登上高跟鞋，华航招考空服员，不管是坐还是站，每个人都直挺挺的，还得不时补妆，宛如美姿美仪大赛。第一关就是身高，初试有6000人来报名，其中有3到4成是应届毕业生，创下历届最高。因为我们可以，让他们在毕业的时候再缴毕业证书，那这一块也吸引了很多应届毕业生来考试。不过只录取300人，录取率5%，竞争激烈，就连泰国学员也来报名。现在我就在台湾念学中文，是英文，我觉得没有问题，但是如果考试是中文，我觉得我可以慢慢考。华航看准台湾人多到日本、泰国旅游，还加收语言专场考生，先储备人才。另外，长荣航空扩编招考400名空服员和100位地勤，空中抢人，抢先在毕业季前开打。记者钱翠树，桃园机场报道。